把我们一家超喜欢的丁螺分享给你们。白灼虾，孩子们抢着吃的五花肉炒香菇。准备开始做晚餐啦！我们姐姐很喜欢吃这个丁螺，丁螺就是有点难洗，分批，然后就给它这样盖上，摇，要这样反复洗好几遍。看，好脏的水呀！我已经反复洗了很多遍了，洗到这个水比较清澈了就行。丁螺冷水下锅，生姜、料酒，开火。利用焯水的时间把五花肉切一下，香菇切小块一点，水一开就可以赶紧捞出来了。锅里来点油，生姜、干辣椒、蒜蓉炒出香味。下丁螺，来点料酒炝锅，稍微翻炒一会儿。来放的调味料看一下字幕，甜辣酱可放可不放啊。如果你喜欢有一点点辣你就放，花生酱很重要，我放了2大勺。清水，煮一会儿后加点白糖提鲜，汁松浓稠，汁成这个状态就行了。撒点葱和辣椒，五花肉下锅煸炒。表面炒至微黄下蒜、香菇，大火不断的翻炒。炒的时候呢，可以少量多次的加一点水炒熟，全部炒熟，加一点盐、蒜苗叶子，最后来一点点的生抽，提点鲜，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我家3个娃特别爱。锅里啥都不放，虾倒进去，生姜、香叶、料酒。盖上，把虾煮到全熟，最后炒个蔬菜就可以开饭了。我真的很讨厌那种就要出去吃不提早说的人。加点盐调味，老邱又不回来吃，又不提前说。洗手吃饭啦！来了！哎，太久没有煮了，想念死了。我还要吃香菇。太美味了！哎呦，太美味了！干杯！干杯！